我身后就是美国当地的中国城，这在美国呀，整个潮州会馆，那很霸气呀，都是什么什么公司。哇！居然还能吃到凉皮儿，这是我唯一吃哭一回的视频。老铁们好，我是想靠水琳娜的子文，希望正在看视频你有美好的一天。那子文呢，现在就位于美国的洛杉矶中国城附近。其实，在美国呢，基本上所有大城市都有当地的中国城。今天呢，子文就带你看看这美国的中国城里边有什么好吃的餐厅，又和咱们国内差距有多大呢？进去看看。朋友们，咱不知道别的国家这个中国城或者美国其他省中国城，但是咱看这个洛杉矶的中国城，这感觉像我那个小时候年代这楼的感觉。咱就说这国内发展的比这好那个上千上万倍啊！这人家外国人一路过啊，这不对啊！看，这在美国呀，整个潮州会馆，这也太气派了啊！让我感觉回到了我们国内的批发市场。看，16块钱一件，但它可是美金啊，坐地起价呀！搁国内拿货估计10块钱一条。这可是中国城正中间啊，这楼。跑过题儿，朋友们。叫 Howlin' Reese， 他们家是西海岸目前排名第1的辣炸鸡。咱们来一个东西方结合，打包一个，然后再吃一家偏中式的。这家炸鸡店的员工是子文遇到过最热情的。哇，这么好！哇，Let's go！ 我感觉这里边现在有饭店，就是没有人来中国城了，就是感觉特别的凄凉啊。尤其你看，就我都已经走一条街了，全这造型。然后你看，这都是感觉在关门的状态，希望有餐厅开门吧。就买了个炸鸡，目前看起来就这家能吃了3碗，是不是？对。还有凉皮和肉夹馍呢，几百年没吃过了。给大家看一下这菜单，也不怪商家，通货膨胀比较厉害。你看一份孜然牛肉。20.5块，所以说你就不能换算了，换算你就不能出门了，就搁美国吃饭就是这样。那各位先猜一猜，今天子文点的3样会花多少钱呢？我们还是先把这辣炸鸡吃一下，这是大辣，这看起来像魔鬼辣呀，死亡。香是挺香，但是也挺冲。挖一看来。好，确实太辣哈。刨去这个说的是，这个是我吃过比纳什维尔当地都要好吃的一个辣鸡。辣椒粉虽然很辣，但是它非常细腻，然后再加上它里边的鸡肉，真的不仅多汁啊，那个嫩的感觉就像低温慢煮的一个鸡腿肉一样，非常好吃。看着嫩的嘞。良品我刚才拌了一下啊，有没有陕西的小伙伴？对，给评判一下标准。怎么算好吃？我个人感觉还是很好吃的。面皮啊是特别软那种，辣椒油放的挺多，但是有一种清香的感觉，没有特别油。一整让我吃中餐，我还有点不会说的呢。但是我认为挺好吃，就是我想吃第2口就是好吃。就放了黄瓜还有豆芽。各位吃面皮爱放什么东西？给我推荐一下啊！今天我要了个豆腐，基本没看过子文吃豆腐吧？出其不意。挺好吃，但是麻婆这个7块钱一个。哎，肉夹馍就是这样啊，不加别的。我没加别的，就是吃肉。在国内应该也吃过。可能是这个饼太厚了，但是刚才给我噎到了。由此可见，还是比国内的好吃。你见这太五花八门了。点了个他家最贵的汉堡。我去，这么大！看这有多大，朋友们？比你脑袋都大。16美金一个，挺健康。你看，炸鸡是不是很油？酸黄瓜、野菜是不是很健康？这么一平衡，没有热量了。太齁了。太拼命了。我后悔了，怎么都要这么辣？给我这脸一下就红了，你说你。还没有魔鬼辣呢，这是魔鬼辣下面一档，给子文点个赞吧。太难了，今天是真苦了，我从来没苦过。点赞。啊。
好的朋友们，我们今天那个炸鸡还有这个凉皮儿呢，一共是花了42加28，是不是70？对。好了瑞这太辣了，太辣了。还有就是中餐，就是和这个中国城一样，看起来就是还行啊，还行。只是说子文很少在这边吃中餐，还有一大原因就是因为这边的中餐很贵，50美金，350块钱。不知道各位对这个中国城或者叫这个唐人街有什么看法？可以给我留言，让我看到。这就是本期美国洛杉矶唐人街全部内容，十分感谢你的观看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请记得一定要给今天哭了的子文啊点个赞，给大家的关注。那我们谢谢大家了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